台湾一定要有冰箱嘛为什么呢？因为一年四季都在危险温度里面不像欧美国家或日本冬天的时候外面就是一个冰箱但是呢，我一定要特别强调，第一个，冰箱没有杀菌功能。很多妈妈觉得我东西放进冰箱永远不会坏掉，没有冰箱只是降低温度，减缓细菌生长的速度，并没有杀菌功能。你东西放到冰箱还是会坏掉所以大家不要觉得说我都啃给你都不代志。第二个呢，就是冰箱绝对不能够放超过7分满，因为它里面流通不好，那么长菌的速度就增加，所以绝对不要放超过7分满。